如果小蛙的音效可以任意改变，第2期。大家好，我小西木，没错，就是那个爱整活作者。你们期待的第2期来了。如果没有看过第1期的，可以回头看一下。喵喵喵。哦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妈的，又上当了！你是傻子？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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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傻子。明白了。冲冲冲冲冲！啊，其实还可以更鬼畜一点，把小蛙和大嘴合体的话，嗷嗷嗷嗷嗷 ！Nice。属实有点不堪入目啊。是不是不够看啊？赶紧吹小蛙大对抗啊！我好做素材库哦。嘿嘿，点赞过5000，还有下一期。